荔枝麻痹 EX， 日本原装进口，台湾 MGS 检验通过，品质让人更安心。请把握难得的台湾专属优惠，现在订购即加赠10%，约3天份的增量包，最高可享85折。紧急订购即享全台免运费，马上拨打订购热线800-030-321，或上网搜寻青春不败。消息在高雄龙雅区的仁爱3街有一间神坛被原子发现灯火通明，而里头呢还聚集了10多位的男女。详细情况我们连线给记者林婉婷。好，主播他们都可以看到原子来到民宅前敲敲门，准备进去盘查，因为他发现门外停放多部汽机车，而且里头灯火通明，他嗅到不寻常的味道，来看一段烧早画面。在官方那么登录有案的。他们有预定的一些程序来认定。那么在这次事件的时候，我们看到的至少登录的就有220人。那么如果就临床的事件来看的话，这个病人呢这个人数的数量呢超过了。我们在新竹这个衡山地区呢，我们曾经找到一份所谓的一名杂户这样的东西。那个一名杂户呢，实际上就是一名的身份证明书。这些一名呢，他官方是要给他一点贷，给他点贷。第一个，第二个呢，他是分别